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Carrie。我现在人在小樽，今天呢要带大家来逛逛小樽。我想要买一个漂亮的 whisky 杯。如果你在找啤酒杯啊，或是什么水晶制的东西，来小樽就对了。他们这边有非常非常多做玻璃的啊，反正做得很精致，很美。我今天就带大家一起来逛逛看。它的杯子做得很精致，还有盘子，这个是我的最爱，你知道它是制冰的，就是可以把冰块做成一颗球的，这个500块日币。看它的这个杯子都好可爱哦，很有质感，对不对？看，好可爱哦。你看现在这间店呢，来小樽就是要看音乐盒，这些音乐盒都做得非常非常的精致，然后呢它几乎都是可以开盖的，里面可以放戒指啊、项链啊、小首饰之类的，非常可爱。然后它的转动的地方，在开盖的地方，它就有声音呢，可爱。如果你有朋友会弹钢琴的话，你不觉得吗？送一个这样给他，他就是很棒的一个礼物。有白色的，好可爱哦。然后你看这个哦，你不要以为它是一只普通的娃娃，它后面也有拉环哦。Made in Thailand 呢？为什么？我发现它是 Made in Thailand 呢。啊，这间也蛮有意思的哎，你看它有卖昆布汤哎。好了，还是带大家去逛一下。哦，柚子的糖果，ありがとう。这个好吃哎，这很有意思哎，因为它是应该是原味的，然后它是柚子口味。它一开始进去的时候会是柚子的香味，然后吃到最后你会吃到昆布味。可以 ，OK。最后把海带切掉。最后哦 ，OK， 要喝汤。哇，这好酷哦。看昆布汤，他说先把汤喝掉，然后最后再吃这个昆布。哇，这个你喝喝看，有没有大家都哇的那种惊讶的感觉？嗯，然后最后把昆布吃掉，剩下昆布。这个很可以耶，怎么办？我想要这个，我要买这个，这个超好喝，780。来，耶！我要带你们逛这间水芭蕉，这是我每次来的必来的一间店，它里面卖很多皮质用品，然后它的皮革呢都非常非常的有质感。如果你有朋友爱弹吉他，就是买这个，然后它可以放笔、放东西，里面可以放东西的，不错吧？还有这个，你看鞋子、笔筒啦，其实这边是笔筒，超可爱的啊。车子，你看车子跟摩托车里面都可以放东西，可爱吧？你看这个相机，是不是要买给我的 cameraman？ 啤酒，那你买啤酒给我好了，翻白眼。它这边的皮夹的那个质感都很好，然后都是纯牛皮的。你看它的这个反光啊，而且它会，越用越漂亮，它的皮会越用越亮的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皮包呢，用了13年之后会变成这个样子，还是你看还是很有质感，然后很亮。我之前一直想买的是这个，这是我的包包啊，不觉得很可爱吗？然后还可以，还有侧背带可以拿出来侧背。我之前就很想要这个，但是呢，来跟你说，这个价格是43日币，其实蛮贵的，因为它是纯手工制作，然后牛皮的，所以比较价格比较贵一点，所以我一直没有下手。好啦，那我们走吧，我们去下一家店咯。啊，我找到了，就是这一家，我今天的目标就是这里。啊，这一家的杯子超级美，来，我带你们看一下。你看它的红酒杯会不会太过分了？超美
喝这个整个人就是高级了起来，好像你要去米其林餐厅还是怎么样，在那边装逼。这一排的我喜欢圆圆的这种的，很像这个郁金香的这种感觉，也超漂亮的，很高级，很优雅，好美哦。你看它的这个调酒杯也非常非常的漂亮，像这样子很精致，很小。它这里就是它的杯子，这都会有一点那种螺旋状的，不知道拍不拍出来，会有一点纹路。这个要8400块，这个醒酒器它的形状也是一个葫芦状的，蛮可爱的。然后如果你觉得那些都没有纹路，你觉得很 boring 的话呢，你就可以找这种它旁边有压纹的，它压了玫瑰，超美的。而且它是就是这样，它是直接做的时候压进去，哎，就是烙印在上面的。我一直之前呢都在看这一个，有没有一种很高级的感觉？哦，你看他还做一个假的 ice 给你看看，还有这种的杯子哦，就是呢，它同时也是一个制冰的意思，就是你水放一半，然后进去冷冻，然后它这一半就会是冰块，然后你再把酒倒进去里面，就直接可以这样喝，不觉得蛮酷的吗？这个我有点喜欢，怎么办？因为它可以顺便制冰，我觉得还不错。哎，可是只有一杯的扣打哦，你要想清楚。你喝完一杯之后就没有了，两杯要看你喝的速度，它融化之后就没了。这个很可爱耶，小的 whisky 杯。我今天怎么办？有一点想要买红酒杯跟 whisky 杯，两个都要想要，会不会太疯狂？等我买单你就知道我买哪一个了。我选了它，我选了它，你看它很疗愈吧？它装完酒的照片会是长这样。这个要3500块日币，再加税，这边是不能退税的哦。好，我要买了。嗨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耶，走了。逛完了这个玻璃杯之后呢，现在我要带大家去吃好吃的 cheesecake。这边其实还蛮多那种首饰手环的店家，如果你也想要找饰品啊，你看这种包包店很多，想要逛的话可以进去看一下。然后如果你走走肚子饿了呢，旁边也是蛮多餐厅的。来了，我们要来吃最好吃的 cheesecake 了。你看，这是刚刚门口可以试吃的，它通常都会一直摆在门口，这样让大家试吃，这也很蛮好吃的。嗯，如果你来啊，你可以不用点什么中餐 set， 但是你绝对不能放过这个 cheesecake， 这个你一定要吃的。你看它的中间，它的层次，它是下面是比较硬的，然后中间是稍微软一点的 cheese， 然后上面是生奶油。外带的话就没有上面这一层生奶油了，因为它这个一定要现做的，然后当天要卖光，好像只能放2个小时之类的，我有点忘了。所以它生奶油是新鲜的，只有你现场吃才有。很小心翼翼的，它都是超好吃，好好吃哦。闭着眼睛你就觉得你很像在一个 cheese 乐园里面奔跑中。 cheese 园， cheese 园，蛋糕又冰冰的，给你丰富的层次感。谁啊，怎么那么厉害，这么会发明啊，真的很厉害耶。有时候你吃到好吃的东西，就是你真的会觉得扫除你一整天的烦恼，你的躁郁，你的心情低落。吃一口这个配咖啡，我跟你讲，不用看精神科，有精神病的人，你就来吃完这块蛋糕，你就痊愈了啦，你知道吗？超好吃的。甜点的 set 呢，只有2楼才有卖哦，所以你可以选这个 set， 你想要配茶或者是咖啡啊什么的。然后一个 set 是900多块日元。今天的影片就在这个 cheesecake 当中结束，然后等一下呢，我会去小镇运河附近走走，让你们看一下那边的景色。这期影片就到这边啦，拜拜。